富里乡迷你大桥便到了钢便桥和涵管交接处，四号是遭到暴涨溪水严重的掏空。富里乡公所为了顾及乡亲农忙的时候以及行车的安全，特别要求厂商连续加工赶工之下，提前在六号抢修完成，七号上午6:30就开放通行。由于轮天变道、长梁变道在山陀儿台风侵台时相继遭暴涨溪洪水冲刷，维持富里市区到西岸明里、卓溪、古峰村、石坪部落的明里大桥变道，也在四号有严重的冲刷以及掏空的情形，导致无法通行。公所也继续封闭便桥。明里便道禁止通行后，由于轮天便道、长梁便道也无路可走，两岸农民要从对岸从事农耕或是上班工作，必须绕道池上或绕道玉里大桥到对岸，绕道的时间多出了一个小时，严重影响东西岸的交通。看到那个手机有转赖说，今天早上6:30就这个明里大桥就可以，我们很高兴呢，我们出来赶快加油摩托车，不然会还要绕一圈。为了顾及乡亲农民以及安全，富里乡公所请厂商连续加强赶工之下，抢修灾害展现高效率。明里钢便桥提前在六号抢修完成，明里便道就在七号的上午6:30起开放通行。如果有特殊情形，公所将视状况是否开放通行或者是封闭，公所也请乡亲随时注意通告。记者高双双、张明泰富里乡采访报道。